声来欢迎最后一位我们新生代偶像吴迪文。哇，我听说来了很多粉丝，在哪里？哇，好跟大家打个招呼，迪文。那个沈阳的朋友大家好，那个迪文给大家问声好了，谢谢。我以为要拜年了。对对对，既然说是新生代偶像，肯定演过很多青春偶像剧。是，你看看，我来说一说，比如说《太阳花》里的夏一豪，对，《青蛙王子》里的李知文，对，特别是《网球王子》里边的季布，给我们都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。而且我们认识吴迪文也是从《好男儿》比赛当中脱颖而出来的。对，那吴迪文的歌声也是很打动人。对，要不要在一开始就听一句？想听吗？就一句哦，就一句啊，就一句。我要先说一个，因为在我刚到来的，就是昨天刚到来，我看到大家都很辛苦，真的就是在一天短短时间内，我们来学这个二人转，就别看我们刚刚你说立可刚刚跳的那个动作很简单，其实就我们私下都费了很多苦功，所以希望大家多支持大家，支持他们，真的也同样支持我们，好吧？已经开始拉票了，来给大家唱一句。来，谢谢你的歌曲啊！海阔天空就那个高潮部分，稍微 OK， 海阔天空哦。三二一，鼓励！好，开始。原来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，也会怕有一天会跌倒。谁人都可以，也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